各位好，咱即马开始来上课哈，大家请起立。今日大家请坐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平安。即、这个台湾历史哦，过去拢是外人替咱写的，啊，甲咱乌白写。所以吼、哦，我感觉讲安尼唔对，所以我开真侪时间落去写四本的书。头一本何惧时期，吼、哦，荷兰占台湾1624年到1662年一本。佫刷了第二本，就是郑成功条，吼、哦，就是郑成功伫台湾，吼、哦，1662年，吼、哦，到1683年。第三本就是满清据台213哈，满清占着台湾213年，哦，就是1683到1895。第四本就是日据时期，哈，就是1895到1945。这四本写完了，尾就感觉讲。国民党的时间无写嘛袂使，啊，所以写一本字名叫做《罗列》，哦，有人看过，哦。但是我写这本字要创啥？要叫醒台湾人，你到底是啥物人？哦，所以哦，我伫网站发表，网站发表，你免钱都看得到，哦，免钱你该拍。郭宏斌也是个台湾历史哦，加减拢会去到这个网站。我这网站已经算有千万人入去看过啊，吼、哦。所以吼、哦，真侪是去查资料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恁若要买纸，只有几本啊纸通买，但是无买纸也无要紧，你转去厝诶吼，用个网络就查会到。啊，那都爱用网络，互你查，都、就是，互你的这知识哦，得来哦，免开支，好、哦，这是主要原因。啊，今仔日是要讲，你不。喂喂。喂，安尼说，日本时代吼，讲啊第15集啦吼，啊，咱头前小可讲一下，日本人一来台湾的时阵，咱台湾人该拼7年，血战7年，吼、哦，即北部干大西，中部瓜地后，南部林小鸟，吼、哦，该日本人拼。7年，变到1902年才结束。7年了后，咱有14年的革命起义，加铺解遐铺解，安尼出来吼，较无组织性的哦。搁刷落去，14年结束吼，7年加14年，到21年了后，搭迄落文化协会才出来。好、哦，文化协会就是这个。林献堂、哦、张维水哦，这挂人哦，去设立红国文的啦，哦，无要甲你加多啦吼，安来，啊，煞有真侪工温哈，工温就是讲伫工厂哈，啊，甲农业部门哈、哦、来反抗，来讲这个政权无好哈、哦，啊，咱即马阁继续。
这个网站哦，抄起来，这个、网站抄起来，这个这都、个、是哦，你要去看免钱的哦，台湾历史去到多位哦，都变红看，哦，变红看到底是啥？我往马上贴的哦，我网站就公布马上贴的就是讲哦，我讲移民庙拜，移民庙的那个人哦是不义之民呐、啊。哦，啊，大海啊！这篇文章发表了吼、哦，人来干嘛？吼、哦，郭宏斌的烂文章，吼、哦，我讲，哎，不是干那要做移民的，不是干那客人来念的。漳州人冒漳州人的移民庙，泉州人冒泉州人的移民庙，这个原住民在山顶的原住民冒原住民的移民庙。啊，那这块人无嘛，干那客家人在干嘛？都、就是客家人的思想，也绑在迄个范围来对，好绑在迄个小圈圈来对。想讲讲到移民，这个未说拢讲到伊个人，其实咱这个咱来知啊，最近七月半得过去，七月就是几啊节吼，是在拜好兄弟。啊，好兄弟是啥物人？好兄弟就是讲哦，伫路边哦死几十个、几百个，啊，要安怎？政府也无来甲你收尸，哦，啊，死一堆人伫路边，哦，啊，专即砖头砖尾哦，砖哦，甲起一个吼大王宫，哦，幽燕宫，啊，即庙哦，拢安尼啥物事？即管那尔啦。哦，凭你卡头乌卡管那呢，税金庙啊，啊，即个哦，大家叫做好兄弟，啊，好兄弟到底是虾米人？就是伫反抗东莞者，哦，互人杀死，啊，东莞者全那都插你的尸体，你要挪去到咩路边的挪，啊，咱台湾人。砖头砖尾，专该做一个大王公，哦，幽燕公，哦，叫做好兄弟。其实，这挂人就是为台湾人的利益来牺牲性命，哦。安尼就怎讲？好兄弟的对面，好兄弟相反的一面叫做移民嘛。你退完全政府来努力。来做料白啊！来台西台湾人，啊，这完全政府就给你叫做移民，给你起庙，吼、哦。所以移民庙一个由来就是安尼，吼、哦。所以咱大家爱知啊，移民跟这个咱好兄弟吼、哦，都好对立的。咱在吼1927年左右吼，在蒋渭水，蒋渭水是虾米人？蒋渭水吼，就是这个，伊是一个医生吼，啊，领导这个台湾人吼，所以1927年发生真侪所在罢工，吼，在贵人的门。煤炭、木工、啊，台北的木工、土水工、台南的机械、理发、哦，安平的制盐、高雄的洋灰，哈、哦，拢总有19遍，啊、哦，劳工运动发展，啊、哦，在1928年，哈、哦，已经迄个工友会，哈、哦，已经变作65个团体，会员有7816个人，哦，啊。这个迄阵的争议事件15件，哦，阿毛罢工，哦，获得全胜，9件，有9件哦，台湾人赢，惨败3件，哦，平手2件，哦，所以这个抗日团体哦，诶，4大团体哦，就是台湾文化协会、台湾民众党。台湾文化协会是这个林献堂、吼、
甲蒋渭水因一群人，吼、哦、设立的，吼、哦、啊，这个台湾民众党是蒋渭水要就这个台湾文化协会哦，变做迄个去迄个夏雪红入侵，夏雪红是共产党，吼、哦、啊，夏雪红真强啊，都暗中就操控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蒋渭水因都造出来。组织台湾民众党，哈，啊，台湾农民组合，哈，刚义武总联盟哦，农民组合就是有一个叫做甘吉简吉呀，哈，吉祥的吉简吉哦，哦，甘吉哈，伊去组织的哈，啊，啊，这个啊，工友联盟哦，是蒋渭水嘛，佮创一个工友联盟，哦，所以四大团体两。中哦，有三大团体哦，拢在蒋渭水的努力下建立的。哦，当时开会煞到遮侪人哦，哦，他们这个翕一个团体照。1931年，哈、哦，开第四遍的大会，哈、哦，啊，总督府啊，哈，不是总统府，总督府宣布禁止结党，哈，啊，俩人，俩蒋渭水顶顶，哈，一挂人哦，16个人哈，加全台湾20个民众党的支部解散，哈，啊，所以哦，这个，但是到个1931年8月的时候蒋渭水吼啊破病死去，啊，啊是这个时阵1931年，佮在中国发生9·18事变。9·18事变是啥物件？就是这个日本军侵入中国东北，哦，9·18，哦，啊，其他的迄个工友联盟啊渐渐消失。啊，即马讲一个白岗的事件。哦，高阳前野水泥火车工人罢工，哦，一年生产19,900吨的这个水泥工哦，333名，为1927年开始实行减产35%。减产的时候哦，就是讲猎人上多，工人上多啊，哦，所以解散一批工人。啊，即挂迄落改善的工人都爱发迄个救火金，吼、哦，给500块，但是前野处分方法就是讲哦，借事故哦，甲工人免职，啊，全都无要给退职金，啊、哦，啊，搁在厂内哦收买分化虫，虾米叫分化虫？就是讲，互你哦分化，你这个团体互你安尼，里里落落。这个时阵，哈、哦，吴兆丁因为真细汉的英国和建设掠去3个月，然后阿回家都该免职，同时也无要去退职金啦，哈、哦，啊，这个所以就来要求，哈、哦，啊，但是回家吼，趁这个机会，吼、哦，甲工友会工人哦，41人哦，来解雇。国家咧解雇国家侪人，在1928年4月13日，吼、哦，啊，一挂人开会，吼、哦，实行700多人来对抗，吼、哦，啊，民众党的蒋渭水，吼、哦，顶顶的人，吼、哦，来高雄成立指挥部来指导，这就是你还在讲，在1931年的时阵。咱台湾人都已经有组织这个社会团体来对抗东管家，哦，台湾最盐回家吼，是用个火来给熬制生产盐，哦，工作环境真歹，哦，啊，这个
这是一个特权公司，干那伊也在做盐来俩吼，哦，享受特权，哦，啊，日本诶，甲台湾的御用绅士会使，会使来做。你知影盐有啥物重要性？咱有看迄个《赛德克·巴莱》迄出电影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莫纳鲁道买酒自杀，买酒来自杀，吼、哦，迄电影无交代清楚。因为莫纳鲁道自杀的原因，就是讲，伊日本人去踮咧踮咧因遐个放毒气，放毒气嘛无要紧，哦，毒气要伤害的人哦，你伤害有限呐。但是莫纳鲁道发现到因无盐，伫山顶的盐吼、哦、是经过专卖制度，即独占市场。那即嘛？你若去甲庄卡去看哦，有迄个有迄个干嘛店嘛，外口挂一个盐，吼、哦，还是烟酒，吼、哦，有迄个招牌哦，迄就是讲你这间店会使卖盐，啊，你若无迄个牌照，你都袂使卖盐，哦，哎、啊，这个盐是啥人做迄个总代理呢？这个在台湾是这个郭先生、辜显荣，吼、哦。辜显荣做总代理，所以甲你严控制。啊，人若无严，会死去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莫纳鲁道专自杀，规个卡巴自杀。吼、哦，所以这个严的迄个重要性哦，爱稍微讲一下。吼、哦，1929年，吼、哦，火车无理由解雇18人，并且没收每一个劳劳工就职的时阵的30块，迄阵30块真大钱，哦，差不多过那个月的薪水，哦，啊，所以因就罢工，哦，啊，罢工的时阵哦，都爱红机回家哦，招纳新人，在火车站、汽车站哦，宣扬回家的暴虐。啊！那最后有人要来应征哦，嘛叫伊讲卖来，哦。啊，所以这个股票哦，为20块，落个剩4块，哦。啊，工会嘛提出去要求，哦，都得红解雇的人爱复职，哦。啊，自由买卖煤炭，分配宿舍。夜班呢，吼，应该加班费是20%，吼，啊，等等，吼，啊，第一，这个日本吼这边哦，派古屋真雄哦律师来台湾支援，吼，但是回家是靠警察强权来压制工会，吼，啊，所以哦，都把这挂会长哦抓去，吼，给压制下去。这个这种相片哦，是看了无啥明啦哦，但是来对的人哦，只要有一个古屋真雄律师，大概是大概这位的哈，啊，嗯，啊，这个侯朝宗哦，侯朝宗哦，侯朝宗买手各个国民党时代哦，是做这个第一银行的。当时政委官，哦，首先是一个去日本留学，啊，回来台湾去鬼郎做煤炭工人，好、哦，啊，简世娥这姓干的哦，这一读到高中的时阵哦，伊感觉讲安尼唔对，所以伊就去挖这个。我这个在台中的迄个剪辑，哦，被推动农业的推动哦，这个嘛是啊，要注意去大美国啊。1931年台共覆灭，在上海、在东京，日本警察抓台湾共产党完了，对台共的组织十分注意。在1931年。哦，知影上海的汪泽生哦，派人来台湾，吼、哦，在台北的大酒店
大中庭就是即卖延平北路，延平北路就是大中庭哈，哦哦，北警察署哈，今仔日的台东分，台东警察分局啦哈，哦，啊，第三月二十四，第大中庭诶，陈春木诶厝诶吼，甲掠这吊杠，哦，啊，找块一挂物件。啊！吊杠去用抓起了后，我沿路都叫共产党万岁。现在安尼，咱的头壳内底共产党是真歹的党，吼、哦！安那一代去支持共产党，支持个遐厉害，吼、哦！咱还知啊，孙中山讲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，这句话不听给小孩眼睛笑的。好、哦，有人听到，这不是我发明的。三民主义乃是共产主义，哦，迄就是讲，咱迄个时阵吼，世界上先进的迄个思想都是共产党、共产思想。共产思想哦，有啥物好处？哦，迄个1917年苏联，哦。列宁革命得到政权，苏联的政权。过两年，1919年，列宁哦，转哦，成立一个叫做第三国际。伊爱甲这个共产主义哦，伊认为这是上好的、上好的一个社会主义的活动哦，爱推广到全世界。哦，所以成立这个。第三国际，啊，第三国际成立了后哦，伊就伫每一个国哦派人去，哦，去收集人才，哦，参照咱台湾人、彰化人的这个谢雪红，谢雪红伫上海的时候哦，就去学这个第三国际吸收，送去莫斯科，哎，啊，谢雪红刚才讲苏联文。袂晓咧，伊干咧会讲日文来咧，吼、哦，啊袂晓讲苏联文，啊袂安怎？人即个第三国际吼、哦，你这班是日本人班，我叫这苏联教官在教，但是有一个翻译，甲你翻做日文，吼、哦，啊谢雪红他们也受训两年，吼、哦，啊才转来上海成立台湾共产党，所以。这个啊，后边要够钱，吼、哦，这个钱吼、哦，钱管理，啊，这个台湾共产党是属啥人管？是属日本共产党管，吼、哦，啊，日本共产党，但是日本人哦，对共产党无好感，所以去掠日本共产党。啊！一声伊个日本人掠人的方法，毋是今日看到这个人唔对，就该掠这个人，毋是安尼。伊看这个人唔对，啊，你去找啥人？啊，伊过去找啥人？啊，过去找啥人？啊，做一群掠鬼星个，一声就来，甲你共产党甲你灭绝。好、哦，这是日本建材的厉害、哦、啊，就掠到这个谢雪红。谢雪红去抓到了，上登来台湾，伊讲即个拢台湾人哦，和台湾的法官来鉴定，哦，啊，台湾的法官看到，哎、欸，啊，这里是小姐呢，谢雪红是小姐呢，啊，你那也去做这个共产党啊，放伊出去，所以谢雪红安尼无代志就出来，结果这个人得是厉害，哦，这是实在讲谢雪红的代志。啊！这个日本警察知影，伫防空节吼，发、哦、本届反日宣传的是王日荣所做诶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伫3月10日，王日荣向日本警察自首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
六月二十六，伫台北市抓到谢雪红，吼，甲杨克培，吼。七月十五，颜昭杰，吼，这是洪山，吼，庄的人，吼。啊，刘守宏伫高雄市，吼。啊，王万德，吼，一些日本人哦，最一困哦，俩，一阵像，啊，就最一困去。啊，抓到这個潘清信，吼、哦，啊，甲简世娥，吼、哦，真侪人拢抓到，啊，所以有个人走去鬼人，吼、哦，伫唱个鬼人，吼、哦，但是嘛，互检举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这共产党吼、哦，全部拢互日本警察抓抓去，吼、哦，但是啊。要一个人哦，苏心哦，宣传部长苏心哦，处变不惊，哦，伊负起这个重建台共的大任，哦，第二天用过日本文官的制服，伊就去穿日本文官的制服，入个台北市大稻埕，哦，春月楼，哦，啊来了解起红俩的情形。啊，所以当机立断，首先只是两个人改变战术，分散文化协会，吼、哦，啊，筹备救援组织。这共产党嘛厉害，因也未去红掠以前都有这个，那去红掠啊，要安怎处理的应变措施，已经有啊。啊、哦，啊，台湾共产党。拢总共抓107个人，吼、哦，啊，真侪物件去从那个警察的手下来对，从起诉75个人，被判有期徒刑的74人，吼、哦，判15年，这那在国民党时代这是死刑了吼，啊、哦，潘清信13年，谢雪红、汪泽申，吼、哦，啊，苏心、王万德、赵刚，吼、哦。这是12年，还有10年，有8年，有7年，有五年，五年简世娥了，这查某的吼，啊，毛4年，吼，啊，毛3年，毛2年，啊，毛1年，吼，1932年，吼，简世娥在台北的迄、那个。刚刚来对生一个囡仔，哦，啊个出名简信雄，用过伊爱人潘金信的这个信，啊、哦，啊，这是赵刚的相片哈。赵、哦、刚是大家人，哦，1899年公考后毕业。吼、哦，都在即个信用合作社来对做书记，吼、哦、啊！1921年去台中中学会毕业了后，吼、哦、经营木炭商，吼、哦、啊！当时发生无断土地，下面叫做无断土地，就是讲即个土地吼、哦、无主人，吼、哦、奈无主人，每一个土地有人在耕作，都是有主人嘛。但是，伫清朝的时阵吼，你若有十家的土地吼，啊，你咧，完全政府讲你不可以报来，啊，报五家多，啊，剩五家吼，歹报，因为啦，安尼五家都免交钱啊咧，交税金嘛咧，这叫做瘟产，隐居的隐吼，瘟产吼，啊，这就是无断土地。要就这个在鹿港附近哦，发现着有400家的土地哦，都是无断土地，无主人诶，无主人，日本政府全通通送给辜显荣啊、辜显荣啊，吼，或者辜显荣诶后裔哦，这嘛是其中诶因素之一的吼。
农民来要求调岗来协助，哈、哦，啊，调岗都去迄个日本台中宪兵队，哈、哦，台北中都中都陈情无效，哦，啊，尾就来找这剪辑，哦，剪辑是虾米人？剪辑是这个农业，哈、哦，和一个先进，哦，但是这真不幸，在2028的时候，国民党了就该清算。这剪辑啊，剪辑的囝吼、哦，娶这个王永庆的查某囝，哦，王永庆有啊成立迄个大众电脑公司，大众这间公司有人知无？哦，叫大众哦，啊，就是当时就都是剪辑的囝吼、哦，这吼、哦、这真侪代志吼，你。顶代做乱哦，以后拢会给你乌乌出来。1926年，台湾农民组合成立，哈、哦、啊，这个伊过来变强掠，判刑12年，哈、哦，哦，干戈，干戈是虾米人？高雄洪山人，洪山工学，台南师范，哦，刚学科毕业，日本话讲啊，真流利啦，吼、哦，啊，教书教4年，哦，因为学生下课了后，拢入去产做劳动，学习的效果失去大半，所以伊对家己领的薪水哦，真感觉抱歉啦。所以，家己是一种偷窃自己信奉的人，偷窃自己信奉的人哦，日本话叫做“给丢得了啵”，对不？俺老先生，我给丢得了啵，可是偷窃家己薪水的人啦，哦。在这中华民国是无这句话啦，哈。但是在日本时代就讲，我无照我的花的薪水，我付出。成就的时候，我就是偷窃自己薪水的人，我是一个贼啦，吼、哦，偷窃自己的薪水，所以伊就辞职，吼、哦，辞职了后一转哦，加入农民组合，吼、哦，对列宁甲孙文的迄个学说有钻研，抱持酌情思想。列宁哦，列宁就是苏联的迄个国父啦。哦，啊，孙中山是这个下三民主义哦，这拢是左派思想。哦，左派思想。1925年，哈、哦，啊，隔两年成立全台湾农民组合。哦，啊。主张做为体制来改革，隔两年甲杨克培、谢少红认识了后，改革的思想哦，就带有浓厚的共产主义的思想。哦，啊，台共的迄个谢雪红、杨克培为纲司，哦，啊，家己往我蔗农的问题、德拿的问题哦，甲日本。退一官员侵占土地地步吼，来对正人教育，哦，啊，根据伫日记中记录吼，尽管每一个人行的路是话无共款，但是要到到最后的目的地，对，拢是坟场，哦，就是无管你安怎行哦，最后拢是死啦吼，啊，1947，因为2028事件哦。叫政府哦，清管，叫国民党的政府清管，这是剪辑逮捕的简历啦哈，啊，这就是剪辑，啊，这真侪台湾人为着咱牺牲，哦，啊，在抗日团体中，大将是提出台湾革命，主张让台湾独立。为纲领，哦，咱常有在讲哦，你干那要组织台湾独立哦，
你拼袂过现在的政府嘛？这条路行未通嘛？但是咱行四百年拢得行这条路，哦。到个最近，咱这個林志兴博士吼，伊的迄个理论、伊的思想去告美国政府，这盖棺，这完全盖棺。咱有外国人的介入，吼，袂输法国帮助这個美国第一华盛顿吼的革命，无英国是世界强国，你大西洋国较宽。我敢对过来嘛？那那会惊你，我要怕死啊！哦，所以这个咱爱怎样讲？咱无得到外援，绝对输。啊，台湾赤色救援会，哦，这赤色救援会，哦。在1922年真早的时阵哦，第三次国际会议哦，第七遍大会中哦，决议哦，对共产共党哦，受难者诶，常设组织哦。1928年世界在上海哦建立共产党的时阵哦，都红色救援会的计划甲工作方针哦。1931年，台湾共产党互人掠去了，这台湾共产党都变成诶活动拢停顿状态。吼，当时日本在中国发动918东北事变，918就是讲日本军侵入中国的东北，吼，东北的一些所在，吼，啊，日本军气势凌人，吼，农民组合个文化协会，吼。去用掠去的人，敢那如剪辑钉钉的人哦、喔。所以因讨论过讲，即共产党的活动袂使停顿，吼、喔，调查互掠去的人，吼、喔，啊，该联络，吼、喔，将文化协会甲农民组合，吼、喔，吸收。成员哦，成立哦，台湾赤色救援会，好啊，成立委员赤色救援会筹备委员会啊，好，等等啊，这个嘛，找一挂人来做负责啊。这挂资料是为书面的这个台湾人四百年史抄出来，哦，因为这个是那书面的下这挂代志。苏明吼是，那我知影苏明这個人小家子手的吼，哦，真侪人吼知影这苏明。苏明是这个日本吼，我西拉大学毕业，啊毕业了后，伊感觉共产主义上好，转走去中国，去挖迄个邓小平的遐迄边，变做共产党。啊！这个中国政府看一个条件，因为台湾人要变共产党的哦，除非哦去日本政府掠去，还是去予人掠去中国去予掠去哦，那无法度再变做共产党。而且苏明是甲机会出去做共产党，哎掠去。但是苏明去予掠去了后。我毋是苏明去参加共产党去到中国的时阵哦，哎，这中国共产党的政府认为这里的这是人才，爱该栽培，吼、哦。但是苏明看一眼来就是讲，一到个一个所在，一到个一个所在哦，这个共产党入去这个村庄，这村庄，伊。落去掠，那个村庄掠来，掠下人，掠 top 的3%，什么叫 top 的3%？最顶端的3%的人，就是村长，吼、哦，这国民学校校长，哈、啊，什么长的吼，3%给 pass， 吼，啊，转这个都市哦，转这个所在哦，合理本地人去管，哦，哎。这个3%哦，第二礼拜都发生了在台湾。
台湾人口的3%，迄阵600万，3.6×10^8，应该是180,000人。哦，啊，但是这是白色恐怖，这是国民党有意一个一个甲你算。哦，像讲蒋渭水，蒋渭水的小弟叫做蒋渭川。哦，啊，都要去拍死蒋渭川，啊，去蒋渭川引导弄门。啊，弄门的时阵哦，啊，蒋渭川知影讲啊，这摆知啊，为后尾门逃走，啊，啊，这个国民党的军队之间，这个引导就开门的时候，引查某囝，一下都给查某囝拍死，好，啊，蒋渭川买酒7遍8遍，变做内政部长，哦，就是我嘛就爱给你收买，吼，啊，这款的代志，所以咱有。应该是18万人，他多啊！一个咱秘书长算吼，7-8万人吼。我的算法是吼，无啥共啦吼，因为嘛是根据吼，即个咱有户口调查嘛，户口调查有12万6000名失踪啦，有即个名无即个人啦，啊，12万6000人吼，加上。去予正式去予国民党掠去清杀的吼，有20000几人啦，吼，所以15万人，28万人差不偌济啊啦，吼，所以咱台湾的精英，吼一声消灭去，所以为什么咱爱等60多年，到个即阵才有即个活动，吼，啊，咱即摆即个活动，我爱靠美国的力量。所以，这个书名在写这个历史的时候哦，这部分哦，我感觉讲一下较对，所以采用伊的。好，抗日3日集，吼，有2日集，有3日集吧，吼。王国单位，吼，写出符合贫富的心声，吼，啊，来看卖，吼。真来会晓念哦，安尼斗阵念啦吼。武山者，山乡人，宋乡人；罗东者，日做工做袂错。负责当，大破厝，拍门窗，四面壁，全是空。三顿饭，每顿菜，设备品，阮吴医生吼，阮的衫啦吼，粗破布，打碎空，乌白布，阮无啊，那汤口。按身体，日晒乌，老到油，看路口，垃圾水，染病时无人顾，咱面皮世界薄，厚内衫大概无，布地衫穿外套，寒的死也着做。当天时别滚搞，像这一大堆了吼。啊，咱即卖已经，我都已经袂晓念啊啦吼。吼，会晓念70%-80%来念吼，啊，出来都袂晓念哦。好，所以吼，这都是咱受到这个教育吼，甲咱的迄个基本的迄个台湾话吼，甲你刷开开啦吼，吼。这真多啦吼，我暂时安尼，予咱看一个讲哦，哦，
这真真多啦，我全都无概念啦吼。好，咱哦，咱安尼上一点钟久，小休困十分钟久，啊，咱再过来，好，感谢。各位好，请起立。各位今日下课休困十分钟。